Hello， 韩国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邓伦，我在《香蜜沉沉烬如霜》里饰演的是旭凤。听说《香蜜》要在韩国播了，那也希望你们能够喜欢这部剧吧。那这部剧呢，是一个讲述一个段唯美爱情的一个玄幻题材的一部剧。那我觉得它这部剧里有笑，然后也有很多的眼泪。然后，总之对我来讲，是一段虐恋嘛。所以希望你们多多支持《香蜜沉沉烬如霜》，谢谢你们。中华 TV。